亲爱的市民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高雄市长韩国瑜，在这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和咱做伙来打拼。我相信咱高雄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进步，越来越快乐。在这祝福咱所有的市民朋友，咱阖家平安健康，大赚钱，出年行大运，恭喜恭喜！